打这首是太古冰人和冷战车。过了，过了，过了。至少两个礼拜。耶，终于过了。回味了半年，我要来挑战软软战车的全阶。那从以前已经打到满头大汗，看这一次可不可以以比较轻松的方式去接这首歌。Let's go。我已经先拿三套了，那三车又拿了。